圆圆粪的含害造成农作物的损伤，南投县已经获得农委会核定现金救助。不过中寮乡种植面积最大的柳丁却没有被列入，目前树上还是可以看见结实累累的柳丁，不过地上都已经是落果。农改场及县府人员也对上次的勘查做出解释。目前在树上的柳层，它整个外观目前都还算是正常了，它的表皮并没有一个明显的一个含斑的一个症状的发生。那另外农民可能要注意说，其实柑橘类它每个果树都有它所谓的试采期，大家应该在试采期的时候就要进行采收，不要让产期拖得太后面，这样子也会可能会造成这个果实的一个对环境的一个抵抗力的比较差的一个情形。就是元月份来看，它树上可能果实还稍微有点上半部还在偏绿的情形，那这再看其实它已经呈现一个类似完熟的现象，整个果实已经都呈现完成那个橘黄色的现象，表示成熟度已经非常非常的高了。千亿元廖子佑希望能够再度来做确认，审慎来做评估，帮助农民渡过难关。受到这个气候的影响，吼，咱中寮的柳丁，甲即阵无收成，除了寒以外，吼，啊嘛是吼，因为这个滞销，所以讲嘛针对这个方面，希望讲咱中央农委会会当提出。一个对着农民吼这波的受害来做一个补助，也是讲吼安怎来给因吼，让因会当吼度过着讲这边的这个难关。县议员廖一贤希望相关单位能够听见农民的声音，别让农民血本无归。到这届无收起来，还佫吊伫丛的柳丁，还佫真济吼，因为佫今年加上咱这个寒流的侵蚀吼，还佫种种靠迄个雨水啊，这个柳丁当然要扛就较袂扛哩。你看伊讲哦，四季的柳丁哦，拢到这届还袂收成哦，啊，拢落架安尼规条卡，是讲啊，农民的血本不归啦。希望讲咱农粮署的长官哦，来遮看了，实在都拢吊伫丛，也未收完呢，会当用个这款经费，给咱农民来补助啦哈。县议员廖子佑及廖一贤议员也希望评估工作可以加快脚步，才能对这些受损的农民给予必须的协助。记者刘永生，中寮采访报道。